很着急回家？没有啊。嘉许哥，为什么不开车啊？今天啊，如果这样走要走很远的。谁让你喝这么多酒啊？不帮你散散酒气，回家怎么办？啊，嗯，怎么了？你真的酒精过敏吗？要不我们试试看？啊，试试看，过不过敏？你去哪里了？我去扔了个垃圾。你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啊？哥哥带我吃饭去了。我去睡啦。啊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喝酒了？就喝了一点点，也没有很多，反正哥哥也在。这次哥哥在你身边喝酒也就算了，下次自己一个人在外面可千万不能喝酒。嗯，你是不是和段嘉许谈恋爱了？妈妈都看见了。多久了？也没多久，是想要跟你们说的，就所以这次暑假都没回家。是有这个原因，但是也是因为好不容易有了实习的工作，也想在毕业之前有一些工作经验。那你暑假是住宿舍，还是住他那儿啊？住宿舍。真的，哥哥来颐和了，他知道的。妈妈，你别担心了，
嘉许哥对我很好，而且他也是个很好的人，你又不是不认识他。我认识他，我也知道他人不错，但是他的家庭你了解吗？现在怎么样我不知道，以前我听你哥说过，他爸爸是植物人，受害者的家属经常去闹事。没有经常。你遇见过啊？嘉许哥跟我说的。什么都是他跟你说过，你也没亲眼见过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从小他对你很好，一直做你的家教。我就在想，是不是因为你对他的那种崇拜，当成了是喜欢，你只是把他当成哥哥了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们俩要是作为情侣的话，我和你爸爸，我没有，我都已经这么大了，我能分不清什么是崇拜跟喜欢吗？我是真的喜欢。芝芝，你现在还小，在上大学，可他不一样，他比你大这么多，在社会上已经有很多经验了。我知道我说这些你肯定会不高兴，改天我再跟你聊，你赶紧洗个澡睡觉。这是谁啊？你上午干什么去了？我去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儿。很重要的事。什么事啊？等以后你就知道了。先不跟你说，行吗？我在想，你整个暑假都没回去，要不陪爸妈多待段时间？那你呢？我也待这儿啊。我是想着，我还是得找一天，正式登门拜访一下叔叔阿姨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很好啊。那我回去问问他们，然后出去吃饭也可以。到时候问问他们。好，那我们走。我明年就20岁了。哎呀，我都快26了，真是岁月不饶人啊！我不是说你老的意思。哦？我是觉得我太小了。如果我不是20岁就好了，是29岁就好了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我要是29岁的话，还比你大3岁。这样，我哥要知道我们谈恋爱，就也不会对你动手了。那可不行啊！我喜欢年轻的。我也会老的。你老了也比我年轻啊！想什么呢？段嘉许，你开心吗？当然开心啊！真的开心。
真的。怎么了？没有，那就好。那你要每天都很开心，我会让你每天都很开心。好啊，那这个就要看你了，看你能不能一直陪着我。来，小段，喝点茶啊。谢谢叔叔。哎，请坐，请坐。哎呀，你别这么客气啊，还带茶给我。叔叔不是喜欢喝茶吗？我也不懂，就拿来给叔叔品鉴一下。啊，好。哎，今天啊，我特别趁着芝芝不在的时候啊，把你叫到家里来，有点唐突，还请你不要在意啊。不会，本来我就打算这几天能登门拜访一下您跟阿姨的。老实说，知道你跟芝芝在交往，我是有点惊讶。这事儿本来还想当面跟您说的。有些问题，我也跟她说了，但她好像不太明白。我跟芝芝妈妈想来想去，既然你在南吴嘛，就把你叫到家里来，想跟你当面聊聊天。叔叔是有什么顾虑吗？可以尽管问我。那太好了。哎，你跟芝芝交往多久了？我们5月份在一起的，现在还没到1年。那也不是太久啊。我听阿言说，你家里的那件事你已经处理好了，是吧？是，那家人没有再来找你们吧？最近是没有了。那，你爸爸目前情况怎么样？他老样子，还躺在病床上呢。对不起啊，不会。小段，你对芝芝一直很好啊，很照顾她，我跟芝芝妈妈一直很感谢。但如果是跟她谈恋爱，你们家目前这个情况，我跟芝芝妈妈确实是有点顾虑。芝芝还小啊，可能觉得只是谈场恋爱，暂时还没考虑那么多。但如果是在一起的话，毕竟我们是她的父母，我们会担心的。明白，这个我特别能理解，叔叔。您说的这些顾虑，确实是我该考虑的问题。不过叔叔您放心，我一定可以解决好这些问题的。这我相信你。我今天就是把我的顾虑都说一下，可能会伤害到你，也请你理解。不会不会，毕竟芝芝是我们宠着长大的，我们舍不得她吃一点苦。是。芝芝还没满20呢，你比她年长一点。我是真心希望你能认真的考虑一下你们的未来，明白吗？明白，叔叔。我回来啦。回来了。同学会开心吗？还不错，就是觉得大家好像变化还挺多的。是吗？我给你打。我帮你切吧，妈妈。不用不用，你爸爸跟你聊会儿天，我来就行。哎，你说我们怎么会生出这么可爱的女儿啊？最近爸爸总是在想以前的事。爸爸记得你小时候身体不好，不是感冒就是发烧的。我跟你妈带着你3天2头往医院跑。你这小鬼啊，一进医院你就哭啊。我们看你难受，我们也难受。
但也没别的办法。你哥那时候年纪也还小，不太欢迎你的出现，总觉得你出现之后啊，我们就不怎么管他了。我还记得他在周记的笔记上写什么，宁可家里养条狗，也不想要你这个妹妹。哎，但是当他住院的时候，你哥见不着你啊，成天跟着我屁股后面问你在哪儿呢。有一天我就骗他说我把你丢掉了，哎呀，当场把他吓哭了。这回忆啊，总是挺有意思的，感觉就像是昨天才发生的事。现在你跟你哥都长大了，明年你就20了，也开始谈恋爱了，再过几年就要结婚嫁人了。对啊，时间就是过得很快的嘛。芝芝，爸不是什么势利的人啊，也不会因为我们家里面生活条件还可以就有高人一等的想法，也不是说咱们家女儿谁都配不上。当然了，谁想当你的男朋友，我一定能找出他的毛病来。也不是说我们家芝芝吃不了苦，只是我跟你妈真的舍不得让你吃苦，就怕你以后日子会过得不好，无时无刻有这样的担忧。不要担忧，爸爸，我真的没有吃苦，我每天都很开心，很开心。开心就好。我就是想说，我就是个普通爸爸，跟世界上的爸爸都是一样的。我就是希望自己的儿女能够一路顺风顺水的，能过得平安、快乐。你这，是妈妈。本来我想瞒着你，就怕你听了之后会不开心，会怪我们。今天你不在家的时候，我把段嘉许约来了。之前不是有说一起见面聊天吗？所以我不在的时候，那你们跟他说什么了？我就是把我跟你妈顾虑的事情都跟她说了一遍。这说的话呢，在某方面可能会伤害到她，但她也说了，她会认真的考虑一下你们的未来。你可能觉得，只是谈个恋爱，暂时没考虑这么多。但是如果要长久的相处下去，他们家目前这个情况，你真的得好好的想想。如果觉得不合适的话，那还不如分了比较好。对，芝芝，你要是不好意思跟段嘉许说，爸爸妈妈可以去说。我知道我在你们心里一点苦也吃不了，但是他真的没有让我吃苦。现在还有就是，即使他家里的情况是这样，他爸爸一直卧床不起，我也愿意未来跟他一起面对，一起承担。我们的感情不是一时兴起，我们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但是可不可以不要对他有偏见？他家里的事情不是他可以去选择的，他已经受到很多偏见了。我没想到你们会。现在我跟爸爸最担心的，我有点累了，我先上楼。
小段，你对芝芝一直很好啊，很照顾她，我跟芝芝妈妈一直很感谢。但如果是跟她谈恋爱，你们家目前这个情况，我跟芝芝妈妈确实是有点顾虑。为什么要跟段嘉许说那些话？他一定觉得很有压力。我应该怎么跟他说呢？喂，喂，傅小姐按到了，没有，怎么了？那为什么不说话？对不起。他们说的那些话，你别放在心上，就不要不开心。我没有不开心。你爸妈没跟我说什么话，你爸妈很好啊。哦，不过确实，他们好像给我提了一些顾虑。顾虑什么？他们说我年纪太大了，你带我出去以后会丢人的。说的这个吗？嗯。别开玩笑，我认真在问你。真的没什么。你爸跟我说了那么多话，我这不是也不知道你在问我哪一句吗？就是他们让你再考虑一下的那句。你有没有什么想问我的？或者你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桑葚，我就随便问一下，反正也没关系的。我给你打电话，是想跟你说，你很好。你知道的，就他们老觉得我年纪小，所以他们会担心。但是还好是你，如果不是你的话，他们会说更多。我知道。对了，我跟你说过的，你家里的事情跟你没关系，你不要怪自己。而且，你爸爸的事情，我也可以帮你一起承担，帮你一起照顾。我都知道，你千万别去跟他们说什么。你好不容易放假，回家好好陪陪爸妈。你千万不要因为这个事情影响你的心情。好啦，你别胡思乱想了，快去睡觉，好吗？
好，哎，对了，我明天早上可能得先回颐和了。回颐和。刚刚接到个电话，说明天临时有个工作要见客户，就得先回去了。那我陪你。不用，明天一大早的飞机，特别早。你在家好好睡觉。我送你呢。真的不用。我一个大男人，我还不能自己去机场。好了，你别胡思乱想了，真的。快去睡觉，好吗？好。晚安。晚安。他为什么要突然回去？他是不是在躲我？他会不会是真的在考虑要不要跟我分开？他到底在考虑什么呀？